此皇帝一天将70名武将全部斩首示众，却被史学家称赞最完美皇帝。中国历史上曾经有一个大分裂的时期，那就是五代十国。那个时候在中国北方出现了5个政权，分别是后梁、后唐、后晋、后汉、后周，存在的时间普遍不长，但其中有一个帝王一天内接连杀了70个武将，而且他的事迹流传到后世，并没有一个人骂他是暴君，反而夸赞有加，这人就是柴世宗柴荣。大家可能对他不熟悉，毕竟这朝代存在时间并不长，不了解也情有可原。他是后周的第二任皇帝，不管是政治还是军事方面手段都非常优秀，但是柴荣这一生过得并不是那么顺遂，小的时候生活过得十分贫苦，后来投靠了嫁给郭威的姑妈。郭威是后周的开国皇帝，见柴荣办事谨慎，非常喜爱他，便一时兴起收柴荣为义子。柴荣的治国能力和军事手段全部是跟随郭威学习的。郭威去世后，柴荣即位，一上任便大刀阔斧改革经济，养兵图治，对文人和商人格外优待，可以说整个国家经由他手变得富强。但是有一个让柴荣非常头疼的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因为那个时代需要连年出征打仗，很多士兵都把保命和利益放在第一位，根本不知忠诚是何物，临阵脱逃毫无原则可言。在显德元年，柴荣带领他的将领去击退南侵的契丹族，但由于契丹族的将士人高马大，其中有几位将领樊爱能、何辉有些害怕，便丢盔弃甲做了逃兵。柴荣为了稳住局面以身作则，激励将士。柴荣稳住局面后回到军营后准备惩罚以樊爱能带头的逃兵，可人数实在太多了，如果都下令杀害可能对柴荣有损声誉，但柴荣管不了那么多，所谓无规矩不立方圆，于是柴荣下定决心把以樊爱能等70位逃兵全部斩首示众。那天可是血流成河，柴荣用这种方式震慑了军队，不但没有落下财报之名，著名文学家、史学家司马光还称赞周世宗柴荣是历史上最完美皇帝。